是最基础的。如果你连分享这种东西你都不愿意，我不相信你个人品牌做得多好。那还有没有什么可以分享给我们？就是说，他正在犹豫，不管是房仲公司也好，或是业务单位的主管，或是业务的本人，他想要透过自媒体的拍摄去转型。对，他最能起步的点是什么？最能起步的点哦，其实我觉得啦，你要想分享的心，例如说你自己本身会不会做 IG 限动？我觉得这是最基础的。如果你连分享这种东西你都不愿意，我不相信你个人品牌做得多好。你说分享的意愿，对，还是剪辑的能力？没有分享意愿。那我再邀你哦，我在台北有开放30个名额，是专门给房仲人员的公益讲座1天的课。你可以来 fit 我一下。哦，可以啊，没问题啊。我上我的课是免费的哦，什么点心都是我出哦，场地都我出，但他们要捐1000块的公益才能来上。好吧，你愿意帮我 fit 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跟大家认识朋友吗？如果是让房仲业更良善的话，这个我非常愿意。好。